大家好，我是胖叔。上一期我跟大家讲了飞利浦 Dreamstation DS ST30双水平呼吸机怎么用于睡眠呼吸暂停的调试参数，分享给大家。如果您或者家人有打呼噜和睡眠呼吸暂停的困扰，胖叔可为您义务提供远程睡眠监测服务。我们之前给大家讲的所有调试都是在这个工程师模式下进行的，那飞利浦的机器也不例外。我们进入工程师模式，工程师模式怎么进的话，我们选择在我的设置里面，这里一个我的设置界面，选择这个以后，按照一个小三角，这里一个斜坡的小三角和这个旋钮键同时按住不放。那我们进入工程师模式以后，它有一个治疗选项，选择治疗选项以后的话，我们看见它有几个模式，3个模式，一个是 CPAP 模式，一个是 S 模式，一个是 ST 模式。那我们用于睡眠呼吸暂停，选 ST 模式。关于 ST 模式的话，我们一般用于这个肺部通气障碍，但是这个飞利浦的呼吸机它有一个功能，在 ST 模式下也是可以用于睡眠呼吸暂停的。我们确认选择 ST 模式以后，我们只要把那个 AAM 打开。当 AAM 打开的话，你看它能看到最大呼气压、最小呼气压、压力支持和备用频率。备用频率的话，我们不用管，我们正常的话都是在10到20之间，然后还有吸气时间都是可以调整的。那它通过调最大的呼气压上限和最小的呼气压上限，还有 PS 值来确定你的吸气压，就可以用于睡眠呼吸暂停。那我们一般用于睡眠呼吸暂停的话，我们 PS 值不会调得很高，我们把 PS 值相对调小一点。那具体怎么调整呢？是根据用户的实际情况来给到合适的参数。如果您有做过多导睡眠监测，胖叔可以教您真正看懂专业报告，并提供合适的解决方案。好了，今天关于飞利浦 Dreamstation DS30 ST 呼吸机用于睡眠呼吸暂停的调试方式，我就教给大家了。后期胖叔会推出更多优质的科普内容，谢谢大家。